新冠肺炎疫情急剧升温，因此基隆市议会议长蔡旺廉表示，原本计划5月3号定期大会召开时，必须进入议事厅开会的市议员以及包括市长在内的各局处首长和媒体记者都必须检曝开议前三天 PCR 阴性证明才能进入议场内，但是考量 PCR 医疗能量饱和，改为自行用快筛试剂阴性就可以。各地区选出来的民意代表，我们要做一个防疫的表率，所以我们才来提倡说我们是不是用 PCR， 让我们进到议事厅，大家很放心的来推动整个基隆市政，然后来监督我们市政府，这是我们议会所有议员同仁的这个义务跟责任。那现在不行，现在因为真的是疫情，大家有看到媒体所有在报道的，尤其是指挥中心每天报道的数字几乎都是不一样，今天就一下子就冲破10000多了嘛，对不对？所以过了到过几天，到5月3号我们正式开议的时候，那个时候的量能会多大，我们都不可预期，所以我不得不让我们这些议员修正一下，把 PCR 我们改成在家做快筛，以筛代检，这样子也毕竟也可以达到我们清理自己，然后防疫工作做好，来进入我们议事厅，来执行这一次的议程跟我们的这个议案。议长蔡旺廉强调，会看疫情影响的情况，滚动式调整议会开议期程，最坏的打算就是比照去年一样休会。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